你看，你看，你看，这个就是野生的带卵乌鱼啊！副肉的地方我就直接切了，然后蒜苗在炒香之后就可以上桌。各位观众，万众瞩目的时刻到了，最近不是乌鱼大产的时机吗？那我们就打听到说，今天市场上有野生的带卵乌鱼，大家猜猜看这样子多少钱？我们总共买了六只。OK， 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处理野生的带卵乌鱼，然后顺便跟大家科普一下，乌鱼它没有眼睑，它有的是类似的构造，叫做指睑。然后会说到指睑的原因，是因为大部分人如果不常看到乌鱼的话，很容易把乌鱼跟虱目鱼有点混淆在一起。可是其实它们比较不同的地方在于，你看像乌鱼的它的纹路，它其实是有这样一点一点直线排列的。另外一个是虱目鱼，它的腹鳍它会比较靠近鳃的地方，而乌鱼的腹鳍就会比较靠它正中间一点。把刚刚剩下没有刮掉的鳞片呢，我们就把它刮干净。在处理完鳞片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的头给切下来了。那一样处理乌鱼的头呢，因为它的头比较圆一点，所以在处理刀子的时候要尽量把它画成一个弧形，再从肋骨章中间大力一切，那基本上它的头就可以顺利的把它给切下来了。那我们就稍微检查一下乌鱼的内脏，看看有没有一些寄生虫的附着还是怎么样。因为这个野生乌鱼，等一下我们是要来做生鱼片的乌鱼腱。那乌鱼腱呢，其实大家也可以把它理解成就是乌鱼的胃，它是拿来磨碎一些食物的器官。人家老一辈常说的乌鱼三宝啊，其实就是乌鱼子、乌鱼表以及乌鱼腱。那口感也是 QQ 脆脆的。那我们处理乌鱼的时候，我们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它的肚子。其实这个黑色的，我觉得有点像沉淀物的东西，它其实是可以把它刷起来的。那我其实不确定它会不会影响口感，所以我还是先把它刷掉。也注意看一下它的腹骨的地方，其实还蛮明显的。好，因为这个乌鱼等一下我们要做生鱼片，所以一样是先用三枚切的方式把整片肉给取下来。那我觉得我在处理乌鱼的三枚切的时候啊，这只乌鱼其实它的肉质或是它处理起来感觉偏软，所以大家在处理的时候啊，我觉得它跟虱目鱼它处理起来的感觉不太一样，它反而有点绵密的感觉，就是处理起来它的鱼肉切起来的感觉是有点绵密的感觉，不过不会到肉散掉。整体来说，它的鱼肉的硬度就有点像是处理活石斑以及处理虱目鱼之间的那种硬度，倒不是说很难切，还是很好切，就是刚刚好，有点，我觉得有点像加辣的那种肉质的感觉。然后我们再把它的整个腹骨肋骨的这个地方给切掉。然后尾巴也切上一刀，它整个大概的鱼排就是长这样。如果后续也要做乌鱼米粉，或者是要去炖味噌汤的话，可以把这个鱼骨再把它这样剪下来，然后可以拿去做熬汤。那首先呢，我们一样就是先把腹骨给剔下来。那这个腹骨其实它乌鱼骨比较圆一点，所以在切的时候可能要稍微切深一点，才有办法把它的乌鱼骨这样比较好的片下来。再来，我们把它的肋尖刺给去除。好，接下来我们来做去皮的动作。那因为这个乌鱼呢，我们要来品尝一下它的原味，也就是要做生鱼片。那我们就先把它的鱼皮给去掉，中间稍微有点去失败了，不太好意思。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切生鱼片。那我生鱼片的第一块呢，我会先把它切下来，等一下可以拿来做炒的部分。那第二片开始就是这样慢慢斜刀切，然后稍微让它有点立出一种四边形的感觉。副肉的地方我就直切了。处理完生鱼片之后呢，我们再来处理这个鱼排齁。那这个鱼排我等一下打算直接用煎炒的方式。那我们先把它切成这种适当大小的鱼块。然后呢，这个鱼块我们稍微就是用一点黑胡椒
去撒在上面稍微腌制一下，薄薄的中筋面粉，就是以防我们在煎或炒的时候啊，它的水分尽量让它保持在肉里面，不要这么快的流失，这样子煎出来或是炸出来的鱼肉啊，它就会稍微比较嫩一点。那我的习惯呢，通常都是鱼皮朝下这样子，稍微鱼皮下面慢慢变白之后，我才会开始继续去翻面。大概炒到八分熟之后呢，就可以去翻动一下锅子，然后就可以加入蒜苗了。然后蒜苗在炒香之后就可以上桌，这样一道蒜香乌鱼就完成喽。就完成啦。有听家里的长辈说，乌鱼算是腥味比较重的鱼类，可是我们就是想吃吃看它的原味到底怎么样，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是全部都是用非常简单的料理方式准备来吃吃看它的原味。我们先来吃这个腹部的生鱼片，我觉得还蛮好入口的，酱油的甜跟那个很新鲜很软 Q 的生鱼片的口感，它是没有什么筋的，就还蛮意外的。我们要吃这个的时候，它有嚼劲的地方在于它的皮，有嚼劲，然后嫩的地方在于它的肉很嫩，所以你吃下去的感觉是这边脆，这边嫩。总而言之呢，这个乌鱼就是它很嫩，但它不像龙虎斑这么有嚼劲，因为我们这个是野生的乌鱼，所以吃起来不会有养殖比较有腥味的口感，它就是非常好吃的鱼，很推荐的一个鱼类。